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访中行24号到昆山，不止跟台商们在天后宫前合照，也为一桌会谈。但就在这天晚间7点，夏立言跟海协会长张志军参叙，刻意低调，影片、照片通通不曝光。但下张会饭都还没吃完，晚间8点，福建海事局就公告26、27号将在福建海域军演。国民党紧接着发声明，强调夏立言当张志军的面表达台湾反对中共军演态度。但没多久，中国国台办就发新闻稿，表示中国的反制行动是打击台独的正义之举，等于直接打脸夏立言的反对军演说。绿营立委更提出质疑：大家的手机啊，拢会使录。你会使公开你甲伊讲什么话？咱国民党的主席讲，唔好搁骗台湾人啊！既然是为台湾反军演发声，国民党有什么好不公开参叙画面？毕竟口说无凭。驻德大使谢志伟直指关键，张志军扯军演是正义之举，夏立言有无当场反驳？再加上中共新增的福建军演距离新竹仅140公里，剑指台湾意味浓厚。尤其下张参叙当天，更有中共无人机在金门、亲门踏户，蓝营亲中标签不自己撕掉，自家人也很难挺下去。他不是打击台独跟外来势力哈，他根本就在打击国民党啊！要更小心去应对，不要一直被吃了豆腐，然后被当成样板，然后回来之后还扣分。我们公开，然后我也看到你这个所谓的夏立言有去反映，那解放军买不买单，其实我们大家心里都可以接受了。就没有公开，我就根本不知道说你里面是不是有做什么政治上的妥协。下张会选择闭门会议，到底谈了什么？外界不得而知。蓝营是否真的为台湾表达反军演立场不确定，但确定的是，蓝营亲中事迹沦为统战样板，再添一笔。三立黄大峰、李维廷、陈凯中，台报道。